听说这套监控来了2拨人都没调明白，吓得我差点都不敢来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沈阳串线大神。店面扩大规模，重新装修，装修公司呢顺便安装了几个摄像头，打算添加到原来的录像机上，但万万没想到，摄像头是装完了，这一个新画面都没有啊！像这种录像机加不上摄像头的原因，其实还是挺多的啊，比如所需要添加的监控画面超出了录像机的最大路数，再或者录像机与摄像头不能匹配，还有 IP 地址以及网段等等原因。来看一下今天的这个故障，它究竟是属于哪种情况？正所谓技术不够，设备来凑。咱们先把这个工程宝给它连在交换机上，这有跨网段的。工程宝连上之后呢，发现是可以搜索到新安装的摄像头的，那就可以排除摄像头跟线路的问题了。不过它们之间的网段是不一样的，那像这种情况呢，咱们直接把摄像头的网段给它改过来，基本上就可以出图了。我们在1段中呢搜索到了4台摄像头，又在2段中呢搜索到了3个摄像头，那这7个摄像头就是装修公司后装的了。那既然是这样的话，我就很好奇，之前那2伙师傅他究竟是怎么搞的呢？原来呀，第一组师傅呢是装修公司的电工，他以为是宽带的问题，所以呢又把宽带的师傅给请过来了。那你这事儿闹的，处理这种故障呢，教大家一个最简单的方法。进入摄像头的后台，给它恢复出厂设置，重启之后呢，等几分钟，这个录像机就能搜到摄像头了。如果没有搜索到，那咱们再重新进入摄像头的后台，手动调试一下 IP 地址。那这个 IP 地址又应该给它调成什么网段呢？那就要看咱们的录像机是处于什么网段的。就比如说咱们的这个录像机它是 192.168.124.1， 那咱们的这个摄像头呢，就也给它调到124网段就可以了。如果手动调试 IP 地址后，录像机还是不能扫出来，那咱们还可以根据 IP 地址手动添加。如果遇到需要修改 IP 地址的摄像头太多呢，还可以打开录像机的跨网段功能。如果录像机不支持跨网段功能呢，咱们还可以使用工程宝进行批量修改。反正就是方法很多，活学活用吧。而咱们今天主要讲的呢，就是修改 IP 地址。而这个修改 IP 地址的方法呢，它也很多。除了进摄像头的后台来修改之外呢，我们还可以借助工程宝的软件来进行修改。可以看到21个摄像头咱们已经都扫出来了，但是这里还有一个2段的摄像头，咱们直接点击修改 IP 地址，然后咱们把这个2直接给它修改成124，因为咱们的录像机是124段的嘛。改好之后呢，咱们直接点击确定，等2分钟，不出意外的话，录像机就可以识别到这台摄像头了。大家还有没有什么其他可以快速修改摄像头 IP 的方法，可以评论区讨论一波。全部调试完毕之后呢，新安装的这7个摄像头的画面就可以存在这个老的录像机上了。哎，那这就算完活。沈阳地区专业穿线了啊，穿线穿的真牛逼。